guest。好，我们请那个 Tom 来练习一下我们依序。第一个 ，bus， 要再短一下，再更短 ，bus， 再 ，gum。好，再来第三个是 u 的长音念 u。mu 因为 u 有 u 的声音，对 mu 再次。好，第二个 u g e g 碰到 e 的时候，请念 g。u 这是长音 ，u 后面有 e，u 要念长音的 u u。它是一个长音 u， 不是 u， 是 u。那有一些人就会念 u， 有人念 u， 可是这东西都不完全对。好 ，u， huge， huge， 来，短母音 ，hug， 来 ，rug， 所以这是什么东西？要讲地毯，你如果讲毯子的话，可能是讲盖在身上的，那是很大张，对不对？要把一个人盖住的，那这个没办法把人盖住，这个只能给你在地上踩，所以那个就是 rug 啊。但是以前的 rug 呢，它是只能用来做，就只能用来做那个。放了一次之后要再洗的话要很多灰尘的时候，所以他们就会在利用比较晴朗的天气去把那个毯子，那毯子比较有钱的用毛做的，啊比较没有钱的用布做的，那所以现在再有两种，好 rug， 好，那抄一下，是像。bus 是什么？巴士其实是它载人的东西叫 bus， 所以它如果当作动作的话，就是要载人，把人载走叫 bus。好，在我们电脑里面呢，电脑是有很多很多的那个通道，很多很多的金属的通道。那我们呢，电脑里面的主机板呢，电脑里面是有一块板子，然后你有很多很多的金属的线，那个也叫 bus， 那个中文翻译叫做汇流排，好难哦。可是对你来说，你要认识到那里的话，可能要你20岁或15岁以上，15岁也不一定会懂哈、哦。所以 bus 是载送的意思，载送。好，那再。而且它都是有大量载送。第三个，U 的短母音不会，比较不会念 u， 会念咪咪，一开始就没有注意听我哈、哦，这是什么咪咪？这个动物是什么？不能叫狗哦，狗呢，狗的英文有大狗，动物都有大的跟小的，这个是大的还是小的？小的，啊，你告诉我哈、哦，这个字叫做，如果叫小狗呢，叫做 pup， 但是这里面没有 pup， 这里面这个字说这个好可爱哦，大狗不一定可爱，小狗小朋友都很可爱，所以。cute 是第几个字？咪咪，答对了，好聪明。cute 是可爱的 ，cute。好，第三个，请你念。cube， 这个叫方块，所以答案是第二个。答对了，好，我们再请这个 Jane 试试看 ，Jane 老师就不指导你哈。就是你要自己练习哦，不用带你的哈，带就是我说一个，按你就
歌的，但是我觉得你可以自己 t u t e s e， 好，请念，很好，很好，很好。这 sub 是在下面的意思 ，sub 是下面。那么 tub 呢是水缸，那水缸一定在你下面，那么你要怎么上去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是水缸叫 tub， 通常是大的水缸叫 tub。好，这个是一样哈 ，h h u r e m u， 好，来，请念 huge， 念得好，再来。run 念得好，很好，再继续。如果你念得快，我们就多让你练几句，对，很好。cub 是小动物，那我们通常中文都会叫做小兽。为什么它不叫小动物呢？因为各种动物的小动物都可能会不太会有一样的想法。譬如说，我们讲的小狗叫做 pup。那么如果是小熊、小狐狸、小狮子，那叫 cub， 狼也叫 cub， 所以叫野兽嘛，所以我们叫小兽。那如果是猫呢，叫做 kitten， 或者是 kit， 对不对？ kitty kitty kitty， 好， kitty 就是小猫。好，来这第三个 cute， 答对了。好，继续来哦，很好。Pup 就是咪咪，你刚刚讲的这个叫 Pup， 小动物叫 Pup， 好，小狗狗叫 Pup。 通常我们在讲狗那一类的犬科的，只要是跟狗同一类的，我们都叫它叫 Pup。 好，那所以老虎呢可能就叫 Pup， 因为老虎跟狗呢是同一科的同一类的。好，再来，因为挖完鼻孔之后再摸眼睛，那眼睛要受伤。好，再来，你刚念到了哪里？好，在这里。好，在第二这个 bug， 再来，很好。所以这个是什么？我们问一下那个咪咪，是什么？好，我们都说叫做小虫，对，那是金龟子的小虫，对不对？那金龟子呢，有一个很有名字，金龟子呢就是那个壳亮亮的，我们叫做 lady， lady 是小姐，就很优雅很漂亮， ladybug 叫金龟子 ladybug。 但是金龟子呢，金龟子呢又有它的名字，就是小小的金龟子叫 ladybug， 就是好。所以你如果打 ladybug Ladybug， 好，你就会看到这个，有没有 ？Ladybug 很漂亮，叫 Ladybug。好，接下来 ，Jane，Sub 在 ，Sun 对不对？发完 N 之后 ，N 之后呢，嘴唇会稍微张开，因为它用到下巴的力量，对不对 ？Sub。三，好不好？这样子你才知道是最后有发音是 n 的啊。好，因为声音是还有点小，所以老师都要给你解释一下。好，最后一个 run， 好，我都是嘴唇都张开 run， 三，对 ，sub， 对不对 ？sub， 好，接下来是 ted。你要小心哦，这个是 heart， 这嘴巴张开一点，这嘴巴没有张开 ，hurt， heart， 好，这是一个什么？这是一个很巨大叫做 huge， 哪一个？第几个 ？huge， 好，中间这个叫做 hug， 因为它是短母音，所以是第三个。好，第二个请念一下。第三个，很好。接下来我们要练习是 A I O U， 为什么这里没有 E 哈？因为 E 的跟 A 很像，
所以怕你混淆，我们先来练习 A I O A 的长音，要记住 A 一个声音，但是它是两个短音哈 ，A 再来是 I I， 再来是 O I O I， 这个是吗 ？U U， 不要念 I U， 那是注音符号，我们要是练成一个长音，两个短音。好，所以我们请 Ted 来练一下。第一个，你不要这样，我们念的是 a cake， 再来 a e i o u a i o u o 的长音 on bone， 好。Bone 是骨头的骨，啊，在这是 H U G E， 好，这是 B I K E， 很好，这是 M U L E， 这是 K， 很好，就不要受影响，就是别人说的不重要，自己想，好。因为老师有讲 kite， 在 wave， 在 r o r o p e， 好 ，Justin。Vase 花瓶，所以只要是它 vase 的意思是只要中间是空的，所以将来我们会学到那个小船，小船是中间要空的才能载人，对不对？一根木头就中间不能扣了。只能载人，所以只能坐在上面哈，然后一直滚滚滚，所以那个船呢叫 vessel， 只差一点点 vessel， 哦 vessel， 好，有没有人能够拼出 vessel 来？来，vasoe， 这样子会很困难。Vessel， vessel， vessel， 这很难哦。有没有人要挑战？新年的新礼物，送他一张纸，会飞的卫生纸。送他一张纸，擦过的卫生纸。好，咪咪都没有，都没笑。咪咪，你字典带来。没有带好，好 ，vase， 哎，新年回来有兄弟姐妹吗？有没有爸妈的爸爸妈妈的兄弟姐妹，爸爸妈妈的小孩，有没有表兄弟？没有哈，好，你就一个，还有一个小妹妹，对不对？啊，那就是啦，那就是阿嬷的兄，阿嬷兄弟姐妹哦。阿嬷兄弟姐妹也很老嘞，我是说阿嬷的兄弟姐妹的小孩的小孩，是不是？好，跟你差不多年纪的，对不对？好，我有没有见到他们？要好一起玩，对不对？他们都比你大，比你讲得好。好 ，vessel 怎么拼？有没有人要来得到新春小礼物？好，会飞的卫生纸，擦过卫生纸。好。我说 vessel 这个字呢是小船，是船，对不对？可以载人的船了哈。所以我们，你这个是答案是正是清楚的，所以我等一下打给你看就看了，对吧？好，跟这有关，但是
还要少了一点点，少了 L。少了 L，老师跟你讲了，还少了 L，所以你是加 OE，可是问题是一个字有两个长音很难念。哎，好，想不出来。然后我们看哦，如果你写 VASEL，这个要念 vasel，可是我念 vessel，所以你要。A 要短音，要怎么短？S S E L vessel，是不是？好，我们来看看这个字有没有这个东西。好，vessel V A S S E L。好，vessel。莫非它只有一个吗？也没有。也不能只是这样。对了，好，所以是 VE，啊，还不能念 va，用 ve，ve，让它们改成念短母音，所以我要从图形来看，VESS，好，vessel，图形，这叫 vessel，对，好，所以从发音里面我们可以发现，哎，就是这个老师也写错了哦，不是 vessel。是 vessel，vessel，好，这个要念短母音嘛？e 的 a 的短母音是 n a 哈，所以这个要换成是这个，因为它是念 a，vase，这个都是相同的声音，然后呢，就是就代表有共同的意义，对不对？船是不是中间要空的才能载东西？好，vessel，好，这个字来，我们再请这个 Justin。这个是什么意思？秘密，它指的是这个。好，很好。还有，你不是说杯子？这个叫一个洞。好，hole，hole。好，继续请那个。这里我们要复习是 EA，所以这些全部都是 EA 的。我们请那个 Ted 来练习。PEA 在。所以我们已经先告诉你的，ee 念 e 的长音，那是另外一个 ea，好少比较少，但是它也有也可以念 e 的长音嘛，对不对？但是我们 a 呢，通常就不会念了哈，你懂没有？所以 ee 跟 ea 就只发 e 的长音。c 在，t 在，吃。Eat，好，欢迎，肉，你喜欢吃肉吗？Meat，我们要小心哦，meat 也是，meat，meat 也是 meat，这是我们将来要继续要去试着去分开，不然的话你会写，好，对不对？会写错的。好，再来，座位。好，再来，鸟嘴，beak，好，所以再来，好，所以啊，我们有一个字叫 beaker，beaker，它在 beaker 呢，应该是这 应该是 eak 呀，各位有没有同学能够想出来 beaker？这个跟 beak 来，老师要解释哦。
有什么关系？这两个图形有什么关系？有没有人试着要解释的？对，那刚刚的 beak 是什么？这个是鸟的嘴巴，然后呢，这个也叫 bee，这个叫 beaker，对不对？也是鸟的，也是有嘴巴的，有没有？所以如果一个瓶子有嘴巴那个部分可以倒出来的时候，这个有出口的地方叫做 bee，都会跟 beak 有关。好，然后呢，它还有一个 beaker。Beacon 应该是 beacon，beacon，，b 刚刚有的是 beak 对不对？鸟嘴，好，刚刚那个你们两个有没有人能够想想看，这个又跟鸟嘴什么关系？因为它是加 e a n，这是什么？这是灯塔，灯塔叫 beacon，好，然后。跟 beak 只差了 an，对不对？刚刚的 ea beaker 是告诉你它是叫做那个刚刚的 beaker 叫做那个烧杯的出口那个地方，对不对？那你可以理解，那刚叫 beacon 叫做灯塔，什么关系？好，好。所以这个叫鸟嘴，没错。好，我们继续哦。那个 weak，好，那老师告诉你，跟一是有困，有两个是有一些挑战要去注意的哈，就是虚弱的 weak，然后再 read，对，这就是我们在阅读的时候要读的 read。然后我们的 ea 完了之后，又回到了一，我们请 Tom。来，我们请 Tom。就是一，所以一比较它常常在字尾巴，所以 ea 在字尾比较少，ea 都在字中间，所以我们将来就是会有看到一也是念一，ei 也会念一，ea 也会是念一，好，好，所以 b 在，这是什么东西？种子的子。哦，种子的子叫 seed 啊，咪咪要记住哦，这叫种子哦，不能叫新果西瓜哦，哦，好，再来就是 weed 是什么？
换那个 Justin 来念这一句话。什么在花朵上？好，来换你。什么东西在树旁边？好，这个 why 呢？如果这个 why why， 所以如果单独要念长音的时候，长音的时候就念 I。好，那个 Ted， 那两位同学都念了，你听听看能不能念出来。好 ，flower， 好，再课本哈，就厉害的地方就是它可以把这些相同的发音，然后都变成是一个句子，然后你可以做过这样练习。现在我们练习的，如果在字尾单独的时候念 e， 所以 Mimi 只有它就一个字尾而已，一个字母音而已，然后它在字的最后面一个字就好了，再后一个字就叫长音。来，这个字 h 念 h e， 好 sh。好，五 ，e，we， 好，好，接下来我们来看哦，第一个字，你看，你帮我看一下啊、哦，那个咪咪 ，j e e p，g e，p 念 p， 好，第二个词的呢，它是 p e a。好 ，m eat，m eat， 很好。再来第三个是 m e， 我就一个一字尾 ，m m e。好，第五个这个、叫做 w。e a u e， 很好。再来 t e a 茶 ，t e， 好 ，t， 好。那老师这个时候会希望你们练习查字典，因为我们要给你一段时间。对，慢慢有在查，他查字典这边就有能力就会好。我们就这个月的时候就开始要。查字典比赛，查字典比赛只有考验你会不会翻字典，因为字典都是依照 A 到 Z， 所以你只要能够分清楚它是这个字是在哪个的前后，你翻字典就很快，对不对？就回去多少练一下，你就可以得到，不然的话就只能得到小奖，好，一张会飞的卫生纸。好，再来第五个叫做 E E V， 好，再加 K。好，第六个，看见了 ，s e e s e e s e e， 四 ，e e 就是念 e 的长音，念第一个，对 ，c， 好，第六个，好，哎，老师好像横的写错了，第六个是 s h e， 来，这个 s h。只要念这个的，嘘，嘘，一，
好 ，SEE 看见，这 she 是女生，好，女生的她，然后这个 SEE 呢，是 she 是 e she she e she 好好好，现在我们呢来练习一下，请 Jane 来试试看，然后鸟在吉普车上面。The bird. 很好，好 ，Tom 这个句子，鱼在海里面。前左边右边，左边右边，猜猜看，在海里面，左边还是右边？上面。在下面，左边还是右边？两个都是 C。好，好，好，在 Jane， 男孩在座位上面，不是在海上面。好，很好，哎，欢迎。他这个女生看见了那条鱼。很好，这个还有记得我看到 S 哦，他看见了那条鱼。好 ，She sees the fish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再请，哎，对哦，应该是 T。你好，好，接下来 Jane， 那个在桌子这边。好、哦，是 he 还是 she？ 好，念一下。he 还是 she？ 这是男的，这是女的。好，请念 ，Jane。She is at the table， 好，再一次哦。She is at the table。这个是要念长音的 table 哈、哦，要长音哈、哦，因为它是比较特别的。好，第二个 Ted， 那个在汤匙里面，在汤匙里面有什么？有一个豆豆。The O O 念 U spoon， 好，所以你现在只是还没有记起来 O O 念 U 对不对 ？spoon， 因为汤匙是长的，才能帮你拿到比较远的地方，所以用 spoon。汤匙长的话，有个好处就是它喝热汤。手不会被烫到。好，在Justin， the is in the cup， 在杯子里面有什么？茶。好，什么在盘子里面？盘子上面。好，这 I 后面没有东西啊，没有母音，对不对？来念 dish， 好 dish， 好，完成的好。所以现在我们在练习长音的 e 跟短音的 e， 我们来练习 Justin 第一个发 e 的时候，嘴巴会微微张开而已。a 是嘴巴张到 a， 然后再变短的变 a， 嘴巴微微张开而已。a 短母音 a， 好，不用张开，好，请念。Red， 好，再来，好，那个 Ted， 请问一下，这个字是哪一个字？这个图形哪个字？好，字，请问它是什么意思？
啊，答对了，好，学校有考，对不对？啊，所以就会了。好，怎么念？好，不念得不太好。你的学习里面现在就是有点混淆，要先认识这个字念 red。你为什么不是告诉你念得不对呢？因为你念 red。那请问一下，red 是长音短音？不对啊，但是是短音啊，那就一直都会混淆。这样子到最后长大都就很麻烦，就是一个错误的事情，一直错。那现在要改过来，red 绝对不可以念 red。好，再来 Justin。好，B 就麻烦了，来，第三个，好，请问他在做什么？哪一个答案？好，Jane，请念出这个答案。正确，read，他在干什么？Ted，他在做什么？他在阅读。看书跟阅读有两个差，有差差。学校妈妈叫你看书，是叫你准备课本的东西，但是呢，课本的东西你不会想看，因为已经看很多遍了，很无聊。但是呢，这个是漫画、卡通，它不会无聊，对不对？所以 read 是看你有兴趣的，啊，看你想看的。但是你就不想看课本，所以课本不能用 read。好，课本因为考试会考试。好，在第三个。刚刚是 Jane， 很好，很好，好 Ted， 这是哪个答案？这是什么东西？告诉我。好，它是长椅子，可是我们长椅子，我们先前学的叫 bench，ch 念 ch， 请问一下怎么念？我在猜你要念 bench， 不对。短母音 bench， 但是这里没有 bench， 这是座位，一个坐的位置。英文怎么样？英文哪一个字？好，怎么念 ？seat。好，所以你通常你现在学哈，都是先把这个字啊，还不知道怎么念的时候，先把它背起来，因为考试都要考。就是这是老师呢现在很困扰的地方。你看到这个字没有办法马上把它念出来，但你可能是知道这个意思的。好，好，再来，我们请 Tom 来念一下这个字。再来，好 ，ham ten t 秘密，这是 ham 是母鸡，这是食，这是茶，请问哪一个才是母鸡？哪个答案？答案？念出这三个其中那个答案，这是什么？念出英文。老师在这里比较不会叫你回答，除非我想这个图形有困扰，所以我会问你，你知道这是什么图形吗？英文怎么念 ？T 念 t， 在字里面念 t。E A 念 E， 很好 ，T E T， 好，但是这个字我们只能念 T， 不能念 T E， 好，接下来 ，Jane， 再来，很好，请问一下 Ted， 十是哪一个？请你念那个声音。念那个声音 ，ten， 发完 n 的时候就什么障碍 ？ten， 好，好，继续来，请 Jane， 再来，好，咪咪，这个东西是肉，好 ，meat 哪一个？
meet 哪一个？上中下 meat。 好，答对了， meat 就是肉。好， meat。 好，接下来我们请 Tom 来念这个，来。第三个，好， Ted， 逆风是哪一个？哪一个？你看错了，这个呵呵，他把 B 看成 D， 你把 D 看成 B， 你们两个是兄弟哦。呵呵，你现在没有看错了哈、哦。好，所以这是 B 要看右边 ，D 都看左边，啊、哦，好，猪都看左边哈、哦。好，所以这是右边。念 b b e b。 好，接下来我们再请这个 Tom， 这个好，继续第二个，好，第三个，好，咪咪，鸟嘴是哪一个？好，怎么念？ eek 前面那个字看看会不会拼 B 的话，在字当中念什么？ eek eek， 合起来很好，就是现在明明你可以合起来 你也可以分开了，但是这样你自己要练习把它合起来，好吧？好，是一个一个的，像这个字念 p， 它在字当中念 p。好，那如果单独一个字念 b， 对不对？然后 e a 念 e， 啊，记得字尾还有一个 k 念 k。好，第二个，哎，这个现在是你念，在这个再念一次。啊，你又变 b 了，你也是 d 跟 b 分不太清楚。好，很好，你念对了，太棒了。好，好，接下来，好，再来。这个字，来，好，咪咪，种子是念哪一个？念那个字来，种子长长的，因为种子会长很长。好，一。C， 好，很好。你现在这个会哦，然后这个部分呢，稍微再练习一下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练的是形式 ，A 长音 O， 我们已经到第二今天的中范围了哈。O 的长音 ，O 的长音本来 A 的长音呢是我们要练 A E 而已，那 E 在字尾，那现在是 E 在字中间 ，A I 在字中间，所以它会连起来 ，A I 会连起来 A。那 OA 呢会连起来，那 OA 的 A 就不念了，它就念两个的、哦、所以任何只要 OA 它只念 O， 它没有 OA。 好， O 再一念 E， 我们来练习一下。我们请 Rated R-O-A-D 听出来， R 要卷舌， O Row。 好，J-E-E-P， 好 ，W-E-E-D， 好 ，Justin， 这个字给你念，这个字应该是 A-I， 好，再来，想不出来。好，再来。好 ，mail 是什么？没有。mail， 信件。好，信件有包含一封信封，还有里面有信。如果只有信封，就叫信封。那英文也有信封 ，envelope。那这是信封，还有像柱子的，还有里面有信的，叫做 mail。然后里面也可以放其他东西，放卫生纸。好，也可以。好，这是 boat， 这是什么？帆船哦。
这是帆哦，哈，就是在船上用的帆。好，第七个，在第八个，好，接下来，好，接下来，很好。好，在 好，所以老师刚都跟你讲说，在我们接下来要除了这个念哈，还有一个问题就是像这个 WEAK，我们要怎么解决？那这个从故事阅读当中谈这样的东西。好，咪咪来跟我一起合作一下，好，卷舌吹出的吹气，ro ro。啊，这后面呢？Road 在 G E 好，E 看左边的是什么？D Weed 好，接下来 Mail Bo T 好，很好。A 是 A，在妈妈后面在念哦，很好。B 在 O，很好。上牙齿压下嘴唇，E，好，这是两只哦。哎，我要考你，看看你会不会。这是一只。这是两只，有没有人三只？Ted 有没有三只？有没有三只？有没有？如果三只的话，FEET，有没有三只？没有，你看看哪一只是三只的？哪一个人是三只的？啊，顶多两只，两只脚，这是脚。好，有没有三只脚的？哥哥受伤了，第三只。好，所以这个怎么念？一只脚。啊，还是没猜对，刚刚也没猜对，现在还没猜对哦。O O 念长音的 U 或短音的 U。好，这要念短音的 foot。对，因为脚这个 foot 只有指脚掌的部分，它并不是指小腿的部分，所以它是短的。foot，好，那么 foot 呢也用来讲我们的长度，一般的话长度这个东西是 a foot，我们脚的长度就是这样，长大的脚的长度就这个，大概是30公分，叫做 foot 的长度，foot 叫做一尺，就是一只脚的长度。你还没长大呀，你现在就20几公分而已，对不对？或者是20公分。好，再来，嘿，我们刚请谁念了？哎，刚刚我这里是谁念？哦，叫咪咪。好，咪咪，rain。好，四一，很好，五一，好。接下来我们要练习的是综合的 a i o e 的长音。我们请 Jane 来练习一下。好，这是我们的第43页哦。和 A 开始，和 A，哎，老师不对，老师错了，老师，你看了个 O，后在 A，嘿在 E，嘿在这个 IE，在 OE。O oval 在 EA 在 EA 在 EA 啊，老师又念错，写错了。啊，IE 啊，如果写 EA 你要念 P，但是不是 P，啊，这是 I pi。好，
这是 EA，好，这是AY，好，再来是 EA，好，这是 IE，很好，好，我们呢总算完成复习了，那么我们接下来就复，我们就下次再发那本新的哈，那42、43复习完了，我们继续要来把那个上次的这个故事本把它拿出来。故事本的24、26页啦。I can feel it. 好。那我们就是看看能不能来录影一下哈。好，差不多可以了。来，我们这个请同学呢？哦，那你先看一下好吗？因为我要请同学念。好，好，所以我们呢从这里开始，就是有你的 waves。老师把告诉你，这把 s 呢打开分开来，是因为这个字是加上去的，对不对？你看它，你看到这个是什么呢？TED 这是什么？你不知道，对不对？好，你看不出来这个是什么，对不对？因为它没有画很好。这个，它没有画很好。这个东西，哦，不是海，它是指海。Wave 是指海的波浪，这个才是 wave，海的打在陆地上，好，wave。那你有没有看到它就一波，滋，结束，没有了，没有啦。没有只有一波啦，它是好多一直来一直来，对不对？一直不会停的，所以我们都固定加 S，S 就是有两个以上。好，好，我们来念 waves，然后我们请 Justin 来为我们读哈。这个会不会念？我上次有教哦。LN GU A GE LN 很好，再来 O US 这个是长音，focus US 是不是念 cus 对不对？cus 念 cus focus focus 加 us focus 好 focus 好，我们请 Ted 来念一下这个，The water is splashing up, I can touch it. Water 不是瓦奇，你把 T 当做曲奇的哈。The water splashing I can 发 u 的短母音 touch it 好 Justin 可不可以帮我们把它念到过去，我们这本要念完，今天就念完了哈。好，所以本来 splash 可以就是水花，那么我们这里说正在，我们不能翻译叫水花上来，正在什么？The water is Ted，帮我回答一下。The water 水正在 splashing up，splash 本来是水花的意思，但水花会产生，水花是怎么产生的？up 是喷上来、溅上来，水花是水碰到陆地之后喷上来的，叫水花，对不对？好，splash，所以这里地上有一滩水，像你刚刚的讲穿拖鞋，然后这里你的水踩之后，对不对？水花溅起来叫 splash，对不对？好，念得很好，我再请你再念一次，要一口气念完就行。我有一个字不满意，这个字太分得太长，再一次。好多了，
splashing up，我是不是 splashing 是不是一个字的感觉 ？splashing 就有好几个字的感觉 ，splashing。好，因为它事实上只有两个妈妈音 ，b、b 跟 e，splashing。好，讲 Justin 第二段。好 ，the sand 沙，我现在写哦，啊，你没有来得及抄，等一下要留下来，要把它查完了哈。The sand is moving，move 是在动 ，under my feet， 好，在我的什么下面？这个 feet 我们刚教的叫什么？两只，对不对？一只叫 oo， 好 ，I can feel it。Feel 感觉，我会感觉到，好，感觉到它好，就我们感觉到，在第三段，这个字本来是 con， come， 咔不能念 come， 咔，因为那个么要借给 in， 哎 ，coming， 哎，这一个字的时候念 come， 可是如果是两个音的就要分开来 ，coming， 这 m 不可以借给前面。好，正在来，进来，来里面，来这里面 ，the waves 浪正进来我这里 ，I can 怎么好？这个字念在前面这里念 the them 好，我可以看到他们这些浪。好，接下来。有没有带字典？有没有带字典？好，好，再来。好，又不会了。把 ing 拆开，这个东西叫啪，这个字什么意思？不是，那这样子呢？这个叫做好，还有一个也是这样。浪正，你看到一个车子往墙壁，这叫 crash。我们看到海浪，海浪都撞什么？撞海岸嘛，对不对？海边是不是有石头？海浪就撞上来，叫 crash。Crashing 在来，这不是 L A Love， 好，这是海边 The beach， 好。好，我们已经到最后了，然后呢，要请同学呢再念一遍 Tom， 那一半我就要把它印出来给你了哈，所以33好，他们来念一下，水正
喷上来，我可以摸得到。好，不是 touching it 哈 ，touch it， touch it， touch it。W 如果遇到 A 的时候 ，A 要改成 A 改念 R， 改念 R 的声音，这个怎么念？这个字好，来，你还有机会。Splash a a 的短母音 a splash up splashing up splashing up 再一次，再 I can touch it。 好 ，Jane 来跟老师一起练习一下哈，这个字 ，The water is splashing up。好，再来 ，I can， 这个要念 can 哈 ，k， 嗯 ，can，I can，I can touch it。I can touch it。念啊，哎，好，不念了啊 ，Jane，I can touch it。再 ，The sand is moving under my feet。试试看。很好 ，I can feel it。好，你也可以 ，I feel it， feel it， 你可以对不对？你练习同样 的句子，但是我把它拆开成 f e b 的 e l。I can feel it。很好，再第三个 ，The waves are coming, coming. The waves are coming, up coming in. I can see them。好，念得很好，再。The waves are crashing. Crashing. I can hear them. Them. The, 听出来, them. The M. Them. I love the beach. 好。各位同学，你们查拿起字典来，来查这个，来查这个这几页，把它写上哈。我看我问你，你知道那个字？好，问你三四个字，你如果都知道，就算是下课了，好不好？好。